兄弟们，今天咱们唠一唠啊，这魏牌高39，那也是支架版，目前呢没有上市，也没有价格，预计是35到40万。尺寸呢就是 MPV 里的大块头，也是暖心男。那周末呢，全家老小出去浪，那过年过节走亲戚这台车绝对能给你整得明明白白了。那这不是假期了吗？我呢就来体验体验。目前全新的高3呢也是改用了数字命名的体系了，分为是7、8、9，那可以把它理解为3个档次。那3款尺寸精准覆盖不同需求的人。那车身的长度也是不同的。需要跟大家说，高3、7呢侧重于家庭，灵活性比较强。那高3、8对于商务以及家用呢相对要更平衡一些。第二排空间优化，那可以容纳1.9米身高的一个乘客。高39那相对就是行政版了，接待这种场合非常适合。轴距呢是3275毫米的，那可以说整体的纵向空间呢也是比较大的，而且每一排呢都能享受这种尊贵的一个体验。那重要一点来了，大家可以看到上方。这款车呢是配备一个激光雷达的，那同时需要跟大家说，这款车呢它呢也是配备自驾系统的。坐进车内，可以说整体的内饰风格还是非常具有科技氛围的。那双15.6英寸的一个中控屏，那也是配备了咖啡最新的系统的，而且呢整个流畅度包括内部的功能还是非常齐全的。那同时需要跟大家说，就这款车型它呢是配备了 AR HUD 抬头显示的几乎所有的功能都是咱们在行驶当中都是可以通过 HUD 呢进行一个查看的，包括支架行车数据等等，还有导航。那这方向盘呢，我觉得亮点还是比较大的。那上方呢是比较细，下方呢是比较粗。那这2天开下来我觉得握感呢还是非常舒适的。车机系统呢，大家可以看到它呢是分屏设计。那左侧呢，咱们在行驶当中，如果一旦开启支架功能以后呢，这车呢就显示一个支架的。这车呢，大家可以去显示包括娱乐系统或者是导航等等的。那功能呢也是比较齐全的，而且呢流畅度呢也是比较好的。那这里呢也是有小程序的功能，我觉得目前算是主流的一个水平了。那大家可以看到一个副驾屏，那副驾屏呢，咱们在长途行驶当中，它呢也是可以提供一个娱乐的一个选项的那如果在副驾驶乘坐的话，是可以完全是观看副驾屏的，也不会影响驾驶者。那另外在其他配置层面，那这款车型呢，前排座椅是座椅通风、加热、按摩，它呢通通都给到了。那后排这款车型它呢也是有娱乐屏的。那同时跟大家说，第2排座椅呢也是配备零重力座椅的，座椅加热、通风、按摩，通通都是可以给到的。而且这款车型最大的亮点就是第2排以及第3排是共轨计划，那可以全部往前移，全部往后移。可以说整体的这种空间的灵活性呢，相对也要更高一些。同时需要跟大家说，第2排其他配置层面，这个区域呢，它呢是拥有冰箱的那冰箱的储物空间呢也是比较大的，而且需要跟大家说，它的冰箱上下是同时可以进行一个开合的。那通过上方呢，这里呢也是可以储存矿泉水或者是一些饮料的，可以说它的设计呢相对要更合理。那另外这个区域两侧都是配有这种无线充电的，而且这个打开以后呢是一个杯架那这个区域打开以后就是整体的座椅一个调节了。同时2排座椅刚刚也说了，配备零重力座椅，包括腿托功能，舒适度呢绝对是给到了。进入第3排，这里呢是拥有一键摁完以后呢，座椅呢就会向前移动，这样呢我们就可以上车了。第3排完全是独立的一个座椅而且呢第3排的座椅也是配备座椅的加热以及通风功能的。看这里呢也是有扶手的，可以说功能呢，可以说这款车还是比较强的。那第3排呢，也是配备了隐私玻璃以及遮阳帘了。咱就说这配置够不够顶？动力方面，我觉得目前高39这款车型与上一代车型，那也就是之前的行政版车型相差无几。那动力与续航呢，可以说实现一个均衡，HiPower性能以及智能四驱系统也是成为一个标配了。那混动架构 1.5T 的发动机以及双电机，系统功率337千瓦，那100公里加速你能想到吗？5.7秒高39呢大概是51.55千瓦时的电池组的，那 WLTC 的纯电续航是达到了201公里。目前是插混 MPV 中也是突破200公里的续航的一个车型了，那还是比较少见的。那针对不同车型能耗需求那高3、7以及8的电池容量呢都是略有缩减的。那这款车呢也是支持26分钟可以将电量30%充到80%，能力还是很强的。那另外呢就需要跟大家说，其实这款车舒适性呢相对要更好，尤其是整个底盘的一个调校我觉得还是非常舒适的。那作为一款 MPV 车型，那对吧？那舒适是它的首要
有任务。那除了这款车型在性能方面突出之外，其实舒适呢也是这款车的比较大的一个亮点。那重要一点就是这款车的一个智驾系统了。那可以说这款车呢也是配备了一个城市以及高速的 NOA 的这套智驾能力可以说在魏牌的蓝山上是经过验证的。还有呢，在重庆成都、保定还有很多人在不同的城市都是经过测试的，包括变道策略、弯道稳定性、那施工路段的处理、大车避让、自动上下匝道，还有应对加塞、避让行人、红绿灯起步这些，它都可以实现。还有呢，就各种的窄道博弈，它呢也是完全没有问题的。关键是呢，这套智驾能力的，它呢还有一套学习的能力。比如说，它呢是可以记录驾驶者这种习惯，同时呢也能记录这种道路的一些信息，从而呢进一步提升它的智驾系统。同时它呢也能进一步的提升它的智驾能力。可以说，魏总呢在去开发这套智驾能力的时候，或者是他去在做这种智驾测试的时候呢，确实是没有忽悠消费者的。反正呢，我个人认为这几天我开下来，尤其是在这种高速上，那可以说还是非常轻松的，而且安全性也是非常好的。还有在城市的 NOA 当中可以说这款车型呢也并没有过多这种什么压实道变线或者是走应急车道等等。可以说这套系统确实呢达到了在国内智驾水平的第一梯队了。全新高3呢，可以说全系是配备了高阶智驾的，但是需要强调的是，为了安全起见，智驾可以说它呢也是辅助驾驶，驾驶员呢是务必时刻准备要接管车辆的。那为了安全，一定要记住了。我觉得现在呢，大家去买车图个啥？不就是图个全家乐呵呵，周末带孩子露营看星星，那节假日呢还能拉着父母以及丈母娘去逛景点啥的，对吧？车里呢欢声笑语，那到地儿呢不累腰，那也不费腿。那我认为那高3那9这款车也是在智驾版的，在整体的这种配置包括智驾这种能力层面呢，确实符合目前消费者的一个购车一个需求了。那大家对于这种车型有什么看法？咱们评论区聊聊。